咳嗽半个月没好，2个小方法止咳化痰。有人咳10几天，有人咳大半年，久咳不愈，根源在肺，一吹空调就咳，半夜咳到睡不着，胸口疼，嗓子哑，止咳药压下去又反弹。很多人存在一个误区，久咳不愈，以为是感冒，其实是肺气不足，痰堵在肺里了。中医讲肺清痰静，咳嗽自停，养肺才是止咳的根源。今天给大家分享2个小方法：第一，早晚空掌拍护鼻两侧，搭配温盐水漱口；第二，如果你咳得久、痰多、声音沙哑、喉咙干、胸口闷，晚上咳倒睡不好，可以在医生指导下使用养肺丸。它从《伤寒论》里名方化材来的，加了桔梗、陈皮，清肺化痰、补肺气，你记住了吗？